口唇似月心头刺，在崖刻下盘龙志，说谁应付明白本事，在我手中霸王枪，轰破皇城斩八方，这一次无比天成，若看我战袍在闪光，这一身我不再提，留下不败之功勋，别忘记我的嗓音，说震撼每个人的心，喊命令我喊出灵魂，锁住你们的心门，让你们全部沉沦，说外人称我未来神，别傻了老弟，你看我无情的霸气，不败传说被延续，我再现开天的神力，终于拿起这支笔，烽火蔓延九千里，只要兄弟还在一起，我兄弟间我战到底，友情岁月多宝贵，天下对手全悲醉，摇旗呐喊撕声裂肺，喊出最强的另类，大喜瑞音送给你，最强巧音送给你，友情岁月送给你，我就要有谁能比，还有谁说还有谁，气势如同了漫天雷，飞卷青卷六月寒梅，战天宫我霸为魁，多少另类后起之秀，都说自己有成就，嘲笑你们一身无垢，还说自己与天斗，我要让你们知道，我这一生不闪耀，兄弟在我身怀耀，说再去不败之名号，当我再次燃起，可否给我一年时间，定要一统的另类圈。